伊朗直升机事故原因悬念不多，如何影响政治格局才更值得关注。伊朗总统莱西搭乘直升机遇难之后，很多人问我如何看这件事儿，网上还有文章在讨论是谁干的。其实呢，不管是这次的直升机失事事件也好，还有当年的马航370事件也好，我们都只看事件事故调查结果。在没有任何明确证据之前，不能在网上随便搜个什么不知道什么人编的故事当依据，然后开始下所谓结论了。所以要我确定是怎么回事，谁干的，我没法确定。而且呢，伊朗官方媒体伊斯兰共和国通信社以及前外交部长给出的说法都已经说了是技术故障，原因在于那架贝尔212直升机太老旧了，得40多岁了，美国一直在制裁伊朗，伊朗呢又拿不到同型号直升机的零部件，只能是拆东墙补西墙搞维修，那么再赶上天气条件又特别不好，就出事了。伊朗方面就没说是谁在搞破坏，而且呢，出事之后伊朗还向美国求助，要求帮着搜救，美国呢倒是以后勤条件不足为理由给拒绝了。一个是真不怕对方在现场做手脚，另一个呢是死活要避嫌，也挺有意思的。其实啊，前一段时间伊朗和以色列对着扔导弹的那次啊，美国就唯恐在中东爆发激烈冲突，严重分散其力量，就一直要求以色列收手。那么打算灭火的美国应该不会在莱西的直升机上再点一座火山。伊朗方面呢也发现阿拉伯国家不会支持他打以色列，反而给以色列提供了防御支持，所以呢也只好点到为止。这就不难理解伊朗这次用没有航台这个理由把美国骂了一遍，这种指责其实也更多就是表演性质。只不过这样一个定性也就没有给故事会作家们留下太多的创作空间了。真正要关注的恐怕还是6月28号的伊朗大选会让谁成为新的伊朗总统和未来的伊朗最高领袖。莱西本来是有可能再上一个台阶，争取当上伊朗最高领袖的，那么他死后谁有可能去接掌这个位置呢？伊朗的最高领袖必须是由88人组成的会议投票选出来的宗教学者，他是真正掌握国家权力的。宗教领袖平时由12名伊斯兰法学家组成的监督委员会负责监督，至于说谁能进这个委员会就由最高领袖本人批准，总统只能算是最高领袖手下的二号人物。至于说由谁当总统，目前这件事儿基本上呢是由现在的最高领袖哈梅内伊说了算。所以伊朗国内世俗力量和神权力量围绕这件事儿是有冲突的。2022年的头巾事件就已经说明了双方的矛盾相当深，这次大选就有可能又是伊朗内部权力争夺导致冲突的一个导火索。而在伊朗神权势力内部呢，以前就可能存在支持莱西或者支持哈梅内伊之子穆伊塔巴的区别。哈梅内伊自己就是由总统这个世俗职务上升到最高神权领袖的，所以莱西本来走这个途径就是顺理成章。但是莱西死后，哈梅内伊的儿子穆伊塔巴变成热门。但是穆伊塔巴没有多少从政经历，由他来掌握伊朗最高权力，恐怕就是神权势力内部都有不少宗教人士会不服。那么让穆伊塔巴先当个总统，可能就是个很好的过渡。但是世俗力量可能对这个看上去很像是父子传位的结果同样的难以接受。特别呢还要注意一点，伊朗的世俗力量相对而言更愿意跟西方改善关系，而神权力量则表现得对欧美更加强硬，愿意向俄罗斯提供俄乌战场上所需要的武器弹药。所以欧美和俄罗斯都会非常关注6月28日伊朗选举之后的政治走向。那么双方各自的宣传力量这时候也都应该在伊朗的媒体上开始忙了。